兄弟。别生气了好不好？啊，你的毛又不是我给你剪的，啊，让爸爸抱一下好不好？抱一下嘛，哎，抱一下好不好？等会儿来，让抱一下嘛。哎呀，你不是我给你剪的，小胖子。你睁开，我命令你把眼睛睁开。你看镜子里边啊，你衣服一穿，你身上毛剃短了也看不到了啊。把眼睛睁开，有那么夸张吗？啊，你看两眼，真的看不到。